Hello，大家好，我是 Joyce 学姐，欢迎来到我们优你的频道。今天我们很高兴的邀请到丽来分享她在MBA 的就读体验。那么丽呢，现在是 EO 的这个 MBA 项目，就是 EO 的 SOM 2年级的 MBA。那她在就读 MBA 之前的 background 呢，是在外资能源公司的管培项目以及一家初创公司工作过。那么欢迎丽来为我们来分享。大家好，Joyce 学姐，大家好，我是李，很高兴嗯。能跟大家做一些交流和分享。嗯，你好，你好。那我们首先先来就是大概的再延展一下、扩展一下你的这个背景介绍，让大家对你有一个更全面的了解吧。好的，我是丽，然后我现在是像 Joyce 学姐介绍的SOM 2年级的 MBA。那在读 MBA 之前，我是有相对比较长的一个工作经验。然后我先是在一家外资能源公司的这个管培项目做marketing 市场营销相关的工作，然后主要是在中国的好几个城市，然后中间也去到过一些其他的国家。然后在就读 MBA 之前，我还在一家初创公司做过跟 CRM 这个就是营销相关的一些工作。然后我现在是2年级的 MBA，然后我在1年级暑期的时候是在亚马逊实习，然后我毕业以后会加入 MBB 北美的办公室，作为一名咨询师进入咨询行业。嗯，那是什么让你在工作了这么多年，有了很多这个经验和成就的时候，突然决定要赴美读 MBA 的呢？嗯，我觉得主要有2点。第一点是说，其实从个人体验层面来讲，就是我工作了比较多年，所以我其实还蛮想重新回到学校去 re-energize 一下我自己。充充电。对，充充电，然后学习一下新的知识。然后的话呢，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讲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提升。第二个来讲，是我之前就是上学和主要工作的地点全都是在国内。其实我还蛮想通过 MBA 的这样一个机会，能够去到其他国家工作，然后体验体嗯。验不同国家的这种工作的风格。这个我觉得也是可能在我这个年龄阶段蛮想去尝试的一些事情，因为可能再晚我可能也就没有这个勇气，或者是没有这个机会去做这样的一件事情了。嗯。嗯，换个地方生活。那为什么选择了 Yale 呢？我觉得有好几点吧。然后首先的话是，我觉得 Yale 它就是我们在申请的时候，它自己本身也是标榜一个 Pan Yale University 的这样一个 concept，就是除了可以去就是在 SOM 这个商学院有很多的资源、不同的体验以外，也可以在 Yale 这个大的学校里面有很多的体验。稍后我会嗯，跟大家介绍一下，我觉得在 SOM 和 Yale 非常特别的一些体验哈。呃，好呀，好呀。然后包括从学术层面来讲，就是我们可以没有任何限制的跨院去选课。然后比如嗯说这个学期我选了一门 Yale College 本科学院的课，叫做 China in Six Keys。它是从6个非常特别的角度，比如说语言，比如说这个在好莱坞的这个 soft skills，包括嗯。从这个就是亚裔中国人在美国的这个迁徙的角度去看。中国的这样一个就是崛起以及对于美国和整个世界的一些影响。我这个学期还选了一门法学院的课，叫做Media and Entertainment Industries for Public Policy and Business Strategy。它主要是讲就是在美国这些不同的大的这个科技公司之间，他们就是怎么样就是去发展，其中涉及到很多反垄断相关的问题。然后从这个 lawmaker 的角度和从这个公司 CEO 的角度，怎么去看这些问题，怎么样去解决相关的问题，我觉得对我来讲都是一些非常好的增加我自己 perspective 的一些体验。所以嗯。我觉得第一个吸引我的点就是这个 Pan Yale 的这些 resource 和这些对，不同。百年老校有好多好多的资源。对，第二点，我觉得可能是我自己在 MBA 申请的时候，我跟校友的沟通过程中，我觉得 Yale 的这个 culture，包括这些同学的这种个人的性格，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的。我觉得 Yale SOM 的同学都特别的低调，然后特别的就是聪明，而且就是相对来讲，因为我们是一个比较小的项目，所以也不会特别的内卷。所以我觉得就是在这个嗯，小的项目中，大家都能够非常好的就是有更深入的一些了解，能够积累一些有多比较想呢？跟大家分深享一下。入的这个 friendship。嗯哼。
我们的 这个项目？class size 大概是350个人每年。那分成几个班，大家彼此之间都认识吗？我们是分了，我想想，我们有红gold、silver、green、blue，对，我们是4到5个 cohort，每个 cohort 大概是嗯5个 cohort，然后每个 cohort 70个人左右。然后我们嗯1年的必修课都是每个 cohort 在一起上，所以 cohort 内部的人会非常的熟。然后第跟 二年 Darden 很像的。然后第二年就是选修课，包括我们会有 cohort 和 cohort 之间的这种联谊的活动，包嗯括大家在各种就是 social networking 的时候，也能遇到很多其他 cohort 的同学，所以整体来讲，大家都是比较熟悉的这样的一个状态。然后另外在商学院中，大家都会组织很多私下的 social networking 或者是各种的 travel track，所以的话，整嗯体来讲，大家都是非常的就彼此间都特别熟。嗯，那我们下面就来讲讲好玩的事儿吧，就是好好在好好。这2年在 Yale 的体验。好的，我觉得有一些是我就是印象特别深的哈，一个就是说，我来的时候第一年我就去参加这个 Harvard Yale Game，就是一个Yale 跟 Harvard 之间的一个 football 的这个比赛，然后是一年他俩一度的是这种老牌的 对 rivalry。对对，相爱相杀。对，然后就是football 本身就是很精彩，因为两个学校的这个就是 sports 的这个就是这个美式足资源，球是吧？美式足球是这个，都蛮强的。然后关键是在那个就球场上，你会看到真的是几万人，一边是穿着红色衣服的这个 Harvard 的小伙伴，一边是穿着蓝色衣服的这个 Yale 小伙伴，然后大家都会就是震天呐喊，为自己的这个学校加油，然后这个红浪跟这个蓝浪彼此交错，真的是非常有这个特别震撼的一个感觉。我觉得这个是比赛的地点是在 New Haven 那边吗？他是一年在 New Haven，一年在 Boston，所以是这个交错来。特别有意思一点是，过去的2年就是主场的那个队伍都输掉了，客场的队伍都赢了。这今年怎是么样？今年谁赢了？今年是在 Boston，在 Harvard，然后是 Yale，是去年吧，去年是对。在那个就是 Boston 是 Yale 赢了，今年是看看希望 Yale 能够在主场这个蝉联冠军吧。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觉得比较有意思的就是，因为 Yale，就是我们会有很多同学就是会去一些 non-profit 工作，所以的话呢，大家都知道 non-profit 这个行业相对来讲，这个薪资水平比如说投行或咨询是要低一些的。所以 SOM 呢，我们会有专门的一个叫 internship fund，一笔资金，通过各种方式去筹款给这些来鼓励更多的同学去投身于这个 non-profit 的一些事业。嗯，然后为了相当于说公司给不起的，学校来补上。对，然后除了一些校友捐赠以外呢，很重要的一个为internship fund 筹款的形式，就是我们会举办1年1度叫 auction night 这个拍卖之夜，就是所有哎，的我们人都可以。也有哎。对，就所有人都可以去拍卖自己的物品或者体验，当然是合法合理这个合情的情是。况下，所以你会看到很多各种各样特别神奇的物品和体验在这个 auction night 上拍卖出来。比如说有人会去 offer 一次就是搭乘直升机的一个体验，然后有人会去 offer 说我去一次瑜伽课，然后还有人会 offer 说某一个 track。或者旅游的 track， 还有人会 offer 说，就是去参加某一个这种金融大佬聚会的一个就是入场券，然后我就觉得就是你会看到很多很多的同学，有各种各样的 resource，然后大家也都会愿意去为这个 non-profit 的这个 mission 吧来贡献自己的一个力量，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对我来讲蛮有意思的一些超有体验。意思的。那丽，你当时是那个贡献了哪一个体验或我者是物我我我品呢？去过，我第一年去过，我主要是这个围观。今年我打算想想，我到底要这个就是 donate 什么东西，能够吸引嗯。大家来捐款。对，其实我觉得就是怎么去宣传你抖内的那个东西也挺重要的。像我那个时候就花了，我嗯，记得第一年的时候我是拍了300多块钱的东西呢，就美金啊，就买了很多很多的这个服务和那个就是同学们的这些经历，然下一次你后后来可以 到毕业都没用完。你下次可以 offer 一次，比如说免费跟 Joyce 学姐做一次这个就是 MBA 申请 coaching，或者是
这个咨询 mock case 的这个服务，如果校友也对，可以去然后把它捐给这个啊，慈善组织，对对对我对。觉得这个是一个挺好的点子。是的，是的，然后我们还有一个特别有意思的，我觉得也蛮好玩的，就是我们会有就是来自于意大利的同学，然后呢，他们会组织这个叫 Vatican Dinner，就是梵蒂冈晚餐，就是他们会去大概每2、3周会举办一次，就每次请10个小的同学，然后每次都会有不同的主题，但是菜品呢都是这种就是地中海特色的这种餐就是饮，他们做的吗？他们自己做的。他们自己做的，然后每一次都有不同的主题和不同的就是菜，然后他会给你介绍这个配什么会比较好，它有什么样的这种营养和这个养生的这个功效，它的口感是怎么样的，然后就是我觉得也是一个蛮好的体验，就是不仅可以尝到美食，也可以了解一下不同的这个国家他们的一嗯，些餐饮，包括我们还会有各种 wine class。我昨天才参加了一个 wine class，就从纽约请了一个特别有名的这个就是红酒相关的鉴赏师，然后每一次也是会有一个主题，会让你尝6种酒，先是介绍它这个葡萄酒产区的历史文化，然后包括它的这个酒品的这个口感和风味，然后最后让你品6种酒。对我来讲还是蛮有意思的体验，因为我自己是不太喝酒，然后对于酒也知之甚少，但我觉得在美国其实职场酒 wine 也是一个很对，重要的一是不可个文化，分开的学习一部分。学习也是挺怎么好的，尤其是点，未怎么来如果要品？跟客户接触的话。是的，是的，是的。如果到时候跟客户接触的时候，你可以在这个，因为，你以后做咨询的话，跟客户一起吃饭也是经常事儿嘛，对吧？那么嗯。你对每一个酒，然后你再分享一下你自己的这个知识和一个想法的话，我觉得会非常的拉近你和客户的这个距离。没错，没错，这是一个对我来讲非常好的一个学习的机会，然后也是一种不同的体验。然后最后一点，我觉得就是说，因为我自己是一个对于就是历史艺术特别感兴趣的一个人，所以的话，我在 Yale 其实打卡了非常非常多的像嗯，就是各种什么就是交响乐、打击乐、合唱、音乐剧、drama、cabaret，包括美术馆、博物馆等等，这些我觉得就是 Yale 有非常多的对，都是这是免费。业务的强项。对对对，让我这个就是不仅是能够长长见识，第二也能够让我有的时候自己特别焦虑或者情绪相对来讲比较暴躁的时候能够 calm down 下嗯来，我觉得这个也是蛮好的一嗯。个体验。嗯。对，那现在听起来的话，业有这个的就读体验里面哈，除了传统 MBA offer 这些学习啊，然后这个同学们的一些活动来看，还有很多就是基于业务这个母校的一些 offering，对吧？嗯，以及它的这个没错。地点，因为离纽约也比较近嘛，然后又这边是一个非常大的大学城，所以经常会有各种各样的这个资源，然后来到这个校区里面，那这个 SOM 的同学们也可以，一起去沾沾光，然后或者说去 leverage 这样的这个情况。嗯那说完了好玩的事儿啊，那说到大家最关心的就是读完 MBA 之后还涉及到一个就业。那嗯么今年因为现在是录这个视频的时候是2023年的3月份嘛，今嗯。年就是各种从去年开始的吧，就是大家都在新闻上看到美国这边有裁员的信息，然后国内也有各种这样的疫情啊、裁员，反正就是搞得大家都在像人心惶惶的去说，哎呀，今年就业形势啊，怎么样的，去各种小道消息去评价。那么我们请丽来分享一下，就是你自己和你身边的这个例子，你看到的这个就业形势，你觉得是怎样的？当然，这也不代表就是我们就是知道什么内部的消息啊，只是基于我们自己的一个 observation 来分享。嗯，好的，就是我先讲讲，就是 Class of 2023，就是今年找全职同学的一个情况，嗯然后我们大概就是因为我们一个 class size 大概是350个人，然后我目前就是我们会定期发布，就是那些已经 report 自己找到工作的情况。我目前看到的是我们在系统里应该是已经就是有报告了超过200名同学，就是自己去 report 了自己已经找到了合适的全职。但我觉得因为刚刚假期回来，所以可能有些同学还在 report 过程中。整体来讲，我个人是觉得对于2023届的同学来讲，就业还是蛮好的。然后的话呢，我们从行业来讲，基本上可能40%到
45%会去到这个咨询，然后可能20%左右会去到像 investment banking 或者是 investment management 或者跟财务金融相关的一些岗位，然后可能会有10到15吧，当然今年可能相对会少一点点，可能10左右会去到 tech，然后剩下的一些可能大概20%左右的同学他们会去到像 non-profit 或者是一些 corporate 的工作。另外我也可以分享一下我们这一届就是会讲中文的同学，或者是就是持有中国护照的同学吧，大概我觉得可能不到20位左右。其中的话，我觉得有6到7位都是找到了咨询，5到6位是找到了咨询，其中基本上都是去到了 MBB，然后有6到7位是去了这个 investment banking， 基本上都是 bulge bracket， 然后有1、2位会去到像 investment management， 然后剩下的可能会有大概2、3位会去到 tech 或者是一些 corporate 的工作。这是从这个大的行业层面来讲，从区域层面来讲，基本上所有的同学90%都是留在美国，有1、2位同学会选择回国工作。这个就是我们今年2023届同学找全职的一个情况。所以听起来非常的不错，就是咱们中国的同学都找到了自己心仪的工作，然后整体来看，这个因为还没有到毕业的时候嘛，一般就是像这些顶级的商学院，在毕业3个月之内找到工作的这个比例都在95%到99%之间。那 EO 的话，相信也不会成为这个例外。所以现在目前来看，就已经是占大多数的同学都已经开始拿到并且 report offer 了。对，是的，我觉得我看了一下，我们大概每年的这个就是入学，就是就业率，就毕业以后3个月就业率大概是在可能97、98左右，但我觉得其中还包括有一部分同学他们会自行选择可能去就是不就业或者是做一些创业相关的一些项目。是的。嗯。好，那就现在看来也并不是特别的让我们的 concerning 哈。那我们也可以再了解一下，就是说丽，你之前呢在这个大公司的管培工作也做过，然后呢在这个初创公司也做过，所以经历过大公司、小公司。那读完 MBA 之后，为什么选择了要进到那个咨询呢？嗯。我觉得可能有几点原因吧。第一点是，我自己觉得我是一个其实比较有好奇心的人，然后我自己也比较喜欢去分析一些问题，然后去看这个问题背后的原因是什么，然后尝试去找到解决问题的一些方法。这个是我觉得我自己可能个人特性层面的一个特点。然后，所以咨询它能够接触到不同的行业，包括不同的项目，这个我觉得是非常吸引我的一点。这个也是跟我之前在 corporate 工作非常非常不一样的一点，因为 corporate 工作你做的事情虽然可能你面对的情况会有一些变化，但其实本质上你运用你的这个 skill set 是很相似的。你的工作其实相对的会比较机械一点，然后也会让我觉得有点 boring，尤其是工作了比较长时间以后。我觉对，得这是做久了。第一点。对，第二点我觉得是从职业生涯发展的考虑，因为我之前是做 marketing 的，然后未来的话呢，就是我希望自己能够在职业的中长期有更多的一些选择。那么其实咨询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就是中转站或者是一个跳板。所以的话，我觉得如果我能够把我之前在 corporate 积累的一些，不管是 marketing 层面的一些 professional skills，还是一些这种 leadership soft skills，跟我在咨询公司积累的一些经验，包括分析问题、解决问题的这种技能结合在一起的话呢，能够为我自己在职业生涯的中长期创造更多的一些机会。所以这个也是我希望去毕业以后加入咨询公司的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最后一点是我觉得，很多人都觉得咨询公司特别的高大上，或者是特别的遥远，但其实至少我在美国这边接触过的校友，包括很多很 senior 的 partner 来讲，我觉得他们都是非常的，就是特别的 nice，特别的低调，又特别的博学，而且特别愿意去分享和交流和去带这些新的小朋友们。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我非常喜欢的一种这种公司的文化和一群人，我希望跟这样的一群人能够有机会一起工作。
嗯，是这样的。那我觉得就是分享到现在啊，就是收看的小伙伴们可能会觉得说，哇，就是这条路可能他也觉得很吸引人，然后能去这个顶级的商学院读书，然后并且去这个 top 的这个投资公司这个咨询公司去就职。那么给大家一些建议吧，就是或者说如何去做准备，例如说申请中，对吧？有哪些难点，或者说希望大家要注意的地方，或者说然后在这个可能未来的求职里面，对吧？不管是通过 MBA 还是不通过 MBA 想转咨询，有没有一些比较好的成功的 tips？嗯，好的，我觉得，两方面来讲，第一个是所谓的 technical 层面，就是技术层面。第二点，我觉得其实是心态层面，两者都还蛮重要的。第一点呢，我觉得就是技术层面，比如说对于申请 MBA，包括就是申请这个就是公司就申请实习或者全职工作来讲，我觉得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说要了解自己就是喜欢的是什么。比如说选择商学院的时候，你自己喜欢的是什么样一个风格和文化的商学院？你喜欢你未来的这个求职的方向和地点是怎么样？就是基于自己的情况去做一些考量，不管是选择读书还是求职，我觉得都是一样的。不一定要就是被一些所谓的排名来就过多的关注排名，或者是被排名约束自己，这点我觉得是很重要的。就是再怎么就所有的东西，哪怕对于别人特别好，并不一定对自己是最合适的。所以我觉得我觉得一个建议也是我自己的一些 reflection，就是基于自己的情况做最适合自己的一些决定，不管是选校嗯还是选择实习或者工作。嗯然后第二点我想讲的是说，在 MBA 的申请过程中，其实我觉得其实相对来讲会，有一些挑战，也是需要大家花比较多的时间，就是在这个文书的这个写作上面。我觉得其实这个可能真的需要大家去静下心来，深度的去剖析自己过往的，无论是在职场或者是个人生活上的一些经验，然后能够真正找到自己的一些独特闪光的一些点，然后写成一个真的是能够既真实又能够凸显自己的特色，同时能够打动 AO 的一些故事。我觉得这个其实是可能在 MBA 申请中，最大的一个难点，也是大家可以多花一些时间去静下心来梳理，去思考一下，因为其实申请 MBA 过程中也是对于自己过往嗯工作过程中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回顾和整理，包括去就是展望未来，看看未来自己想要的是什么，我要走哪条路。这个是我觉得从 technical 层面，可以给到大家一些建议，也是我自己的一些 reflection。第二点，我觉得是特别特别重要，就是心态层面，就是大家不管是在申请过程中，还是在商学院找工作过程中，我自己也遇到过，我发现我身边同学都会有。第一个是说，会不够自信，可能会有的时候过度去放大自己，比如说在申请 package 中的一些不足，比如说可能我的本科学校不是特别好，或者是我的可能语言能力，就是没有那么的完美。包括我在申请这个就是实习或者全职过程中，我觉得我之前没有在美国工作过，那我可能申请美国公司会不会相比美国同学有些劣势？但我其实从我现在这个角度往回去看，我会觉得说这些东西都并不是一个硬伤，因为你整个的一个人，从你的这个过往的经验、学术的背景，包括你跟人交流过程中透露出的你自己的一些这种个人特性，整合在一起，其实是给到面试官的一个整体的体验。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自信一点，哪怕自己的 package 中有一些并不是那么特别完美的地方，我觉得也并不影响到大家最终拿到顶尖商学院的 offer，或者是拿到因为大顶部分的尖公司。申请者都有或多或没少或者这方错没错，其面那方实大家面的不够自没有信的地方，别人没短板。有对别人都不是，就每个人都不是完美的，然后每个人都会有些问题，那其实大家完全没有必要因此而觉得有一点就是自己不够自信。第二点，我觉得就是说这个 peer pressure，这可能在商学院中就是蛮常难见的。免的。难免的，这个可能没有办法有人能够完全剥离独善其身，但是我觉得还是那句话，就是每个人自己选择的道路都是不一样的，适合别人的路并不一定适合自己，所以关键还是看自己想要的是什么。就是不用太过于
force 自己去追随别人的道路，这个其实对于自己来讲，其实是一个我觉得得不偿失的一件事情。第三点，我觉得就是可能大家容易焦虑，或者很多人有这种 imposter syndrome，就总觉得自己其实不够好。但是我想从两个方面来讲，第一个是说，首先，AO 看过很多人的文书，他们选择大家是有自己的原因的。有的时候我们可能会，我会问自己说，既然 AO 选择了我。AO 都信任我，为什么我不信任我自己？第二个来讲，我觉得从历史数据来看，比如说大家可能有的时候会焦虑自己是不是能找到实习，因为商学院的生活很紧凑，第一年找实习，第二年可能还要找全职，所以的话就是说，大家很容易就会觉得。就是我自己是不是能找到实习工作？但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如果你去尽看管过去几年，或者说过去这几十年，每一个人都有实习，但是第一年的时候还是很焦虑，对不对？没错，没错，没错。但是事实上，如果从过去的这个，大家如果去看任何一个就是商学院顶尖商学院的这个就业报对，告，我相没有人没信没有有工作。人找不到实习的。哪怕是说可能你实习找到是一个不是最优的，可能是你第二备选的一个公司，基本上大家也会在全职找到。哪怕我小概率在全职没有找到，可能我比如说我去了一个 Tier 2的这个咨询公司，那我可能在工作2、3年以后，我也可以跳到嗯，这个顶尖的咨询公司。对，非常常见。对，所以我觉得就是说，在这个过程中，大家可以就是相对放松一点，chill 一点。商学院不对，叫 仅仅 trust the 考公，process。我觉得很重要还是体验，要多玩一玩，多跟同学交流交流，这个我觉得才是商学院很重要的一个就是 experience 和大家的一个一嗯，个一个资产吧。是的，这2年其实也转瞬即逝了嘛，就是在大家肯定还是要花很多的时间在这个 recruiting 上，然后在各种学业上面，但是也不要忘记去 enjoy 这2年，因为过去了就不再回来了。那这个是的，是的，跟不难得有同国家的时间能够同学，在大家职场的中间多玩一玩，然后体验一下，等工是啊，作了就会很忙了。对啊，那你们应该也有很多这种旅游的各种 track 吧？你们都太去了哪里多了，玩呢？太多了。我自己的话呢，就是去了，我们有一个 international experience，我去了冰岛，然后我觉得，因为我之前没有去过冰岛，我觉得特别的有意思，因为冰岛也是个很看到了那个著名的 Puffin 鸟吗？去了，就是我们去了很多的，就是景点，包括像 Blue Lagoon，就是那种就是泡温泉的地方，然后他会给你免费的这个火山泥，给你去敷脸啥的，然后他会有出售各种就是主打这种抗衰啊，包括什么的这个护肤品，很多同学找我去做一些代购什么的那个时候。然后更关键的是，我觉得在这个过程中，你也可以了解当地的一些非常有名的一些企业，比如说我们去了一家就是专门做这个冰川水的公司，非常有名，在美国有他们的这个品牌卖，然后他们就会分享我是怎么样去真正能保证我最终售卖给消费者的水是纯天然的这个冰川水。然后我们还嗯去了一家就是专门做这个假肢的公司，然后他们会讲怎么样通过材料的创新，能够给这些有需要的这个小伙伴们提供特别就是 comfortable 的一些这种产品，并且能够让他们就是走在路上的时候能够有尊严的这样子，就是高质量的在经历过可能一些像车祸之后，生活在这个生活下去，我觉得都是很多很多不一样的一些体验，能够了解到公司他们的一些 missions。其中有很多这种 social impacts 的这种 mission 在里面，包括他们怎么样通嗯。过自身的管理和产品的这个创新，能够给大家提供一些高质量的either是产品或者服务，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讲是蛮有意思的。然后我还去了法国，然后我还去了加拿大，然后我现在在看我的这个毕业旅行，我还在考虑去哪里，因为毕业旅行的 track 实在是太多了，所以就是我们还在考虑一下，我可能会跟我同学去 Patagonia 去徒步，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讲是可能会是一个非常难忘的一个体验。对，去过的人回来都说：“哇塞，简直都快先撑不躺两下去了。” 天是吧？对，反正说再也不去了，累死了。对，一生一次就已经足够了。但是我觉得，嗯，还是蛮值得去体验的，因为可能这个是在毕业前唯一一次能够跟很多同学一起去旅行的这样的一个机会了。
对，主要是一起出游的人，然后如果是跟着学校的项目走的话，一个像你刚才提到的这些参观这些公司，就是你自己去一个地方玩，可能没有办法去体会到的这样的一个角度。所以嗯，呢，哎呀，现在这个谈话又让我想到了我就是回想起那个读书的那2年，真是过得太快了。那你就是祝你 enjoy 最后的这几个月哈，然后我们那个感谢大家的收看，然后我们下期再见。好，谢谢丽，好，谢谢大家，谢谢 Joyce，拜拜。嗯，拜拜。